我叫平小虎，今天是牛鬼生日前一天，我们在等他跑完步回来开生日会。力哥没笑，翔哥没笑，神医天宝都没笑，但是寿星笑了，我也附和着笑了一下。等一下，牛宝好像听不懂吧？然后你放在哪20个排位？可以，我会查你的战绩的。可以，可以。你不打就不能走。牛宝，下一次我将不再附和你。可是你过生日也这样子吗？比这还……那边会贴一堆照片。啊？天哥喜欢贴照片，等一下我要跟视频组说。这他一个流行送，白照片啊，黑白照挂的。哦，翔哥爱贴黑白照片，等一下我也跟视频组。然后小毕姐接通了正在住院的松哥，真想告诉他，大家都很想他，甚至想把他的黑白照片挂在基地墙上。我正要开口的时候，啊，哎，林慧霞，没关系的，啊，问题不大，什么意思，翔哥？打场子的，我想是的，我想正规的，你知道吗？翔哥真聪明。他们好像哪里不对劲。错了，错了，要不再点上？大家好，我是设计师，欢迎收看方 plus 速报第二期。7月17，我们迎战滔搏战队。我准备的表情，翔哥没回复调侃的理由，可能跟牛宝一样。欢迎牛宝，加个好友吧。你是敌人。再打，可以打吗？能打吗？哎，你们想，我有听。Nice， 哎，能杀吗？Nice， 推线吧，推线吧。我推下路。往这边走吧，往这边走吧，人可能都在这里。你传。要打，我要打。你可以看。哎，你在这里，准备，你别管，你下来。牛排，高端的猎人往往是以猎物的姿态出现。AD 去了，我想打来，我看了。OK， 他没想到，我再来。Taylor 先上。打别，他们在蹲。哎，我感觉家里有人，你别走，你别走。他们在蹲着。牛排今天是沉浸式观赛，新人辅助同样也忘记客套，沉浸其中。这不能看中，哎，他们回不了中，这个位置不带我回，看中。那个叫我们上来看一下吧。OK， 东西。你打我们上来搞定。生活里，你是我的大哥。大家都挺照顾我的。比赛里，你是我的队友。哎，拉一下，回来了。他们在打龙。要看龙。压制别阵，接来吧，别管他，压制不在，压制力气不在。开始要保护李伟强，保护李伟强。我死了。被他们打。打前面的。Nice！ 点。W， 我预判。Nice！ 没打。我就知道他会回来。Nice！ 打得好啊，声音。在设计师心里，如果 FunPlus 是一棵树，我们二队更像是根，给一队供给新鲜血液和营养。比如最近先后给一队提供了金医、神医，可是翔哥似乎还想要个左医啊？为什么？你礼貌吗？这谁的破败之王？我的。我也在想谁的。打野的。对，我能给打野就给打野。对的。打个闪又进。OK， 我看看石头人。入 A 啊，这个 A 可以直接触发两次的一个猎人。我可能要打闪了。Nice！ 他们都没有踢的，你们随便打，打起来我可以踢过来。OK。啊，有可能抓下这波啊，觉得他会抓下。我踢了，来呀 ！Q， 他有进化，阿福，Nice！ 上，没事。别，他不讲究。他这么稳，我都没看。三秒。三秒，可以，我有二问。再一个，有眼吗？有眼。我二十秒点了。为什么不摸眼？好可惜哦。
摸眼太帅了，哎呦，摸眼太帅了，一定很后悔。兄弟们，听吧，打在公屏上。比赛来到最关键的一波团，我差两个兵，我差两个，他差两个兵到六，没事没事没事。可以看到你们在峡谷先锋那里，那一波的话，滔搏，因为凯撒前期是有一些优势的，那个时候以为你们会稍微的撤退一下，但是你们是义无反顾的直接冲了上去，那波是为什么？那波。翔哥想说的是这个战况。我有啊，能打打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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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吧，夹着夹着夹着，看到看一下看一下看一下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给谁？打打面，打正面的，打正面的，打正面的。让我们恭喜 FunPlus， 今天是以2-0，在关键的今天的焦点战里面击败了滔搏。我叫平小虎，今天是刘宝的生日，现在我才知道，原来昨天他其实许过愿了。롤을잘해줘가지고 LPL 우승하고롤드컵우승하는게꿈입니다